Hello， 大家好，又见面了。你们见过这样的记事本吗？文字可以加粗，还可以添加项目符号，甚至有工具栏。你们没有看错，这就是 Windows 自带的记事本，支持多标签，支持人工智能。这是微软刚刚发布的记事本最新版本。这一眼看上去，是不是有了一种写字板的感觉？可以对文本进行格式化。比如设置标题、添加项目符号、文本加粗、斜体设置、添加链接。记事本可以添加链接，这一点听上去是不是有点搞笑？最后一个是清除格式设置。这次更新最大的亮点，记事本支持 Markdown。当然，有的朋友还是喜欢最简约的记事本，即便激活了该功能，微软也增加了该功能的开关设置。点击右上角的齿轮图标，向下滑动鼠标滚轮，找到格式设置选项，关闭该选项，点击返回按钮。现在记事本就回到了原来简约的界面。首先使用最新版安装包进行更新，双击安装包，点击更新按钮。更新完成之后，默认记事本是没有这些功能的，需要使用激活工具进行激活。下载 Windows 11隐藏功能激活工具 Vivato， 下载链接在视频简介。下载之后，将激活工具解压缩，进入到 Vivato 解压目录，复制文件夹路径，以管理员身份运行 CMD 命令提示符。输入视频中的代码，并重新启动计算机。计算机重启之后，打开记事本，就可以看到最新的工具栏，以及默认支持 Markdown 格式。